后来乡亲啊，厝内底有饲猫狗无？讲这个猫甲狗比咱更较惊寒哦。这个天气真冷，嘛会记哩帮因加套一领衫裤。扣扣子就可以了。爱记哩替狗仔甲衫穿好烧。受寒流影响，伫8号、9号这2天，新竹部分区域体感的温度敢若剩-2度。就伫民众感觉天气真寒的时阵，厝内猫仔佮有狗仔是比人更较惊冷。基本上，它们正常的体温在38到39度之间，那这个温度其实是比人的体温还要偏高的。寒冷的时候，那对他们来讲，因为温差更大，所以它会感觉到会更冷。为着袂互厝内狗仔感到，除了有毯仔，嘛有人摕烘炉替因保暖。像前几天寒流来嘛，然后有帮他们就是弄那个烘炉。有电火咧照，猫仔拍伫笼仔内，真舒适嘛，真温暖。毋过，医师提醒，咧使用电器产品替宠物保暖的时阵，要特别注意用电安全，莫直接照伫猫仔狗的目睭。若是要用暖暖包，外口要先用面巾包起来，才互猫仔狗仔使用，避免烫着。这波寒流减弱了后，11号阁会有一波冷空气。除了家己爱穿较少的，嘛莫袂记哩替厝内宝贝加买几领衫来保暖。